哎，我们玩游戏好吧？捉迷藏。不玩。那外婆平时跟你玩什么呀？打麻将噻。来来来。打好打嘞。你外婆的杆子是你偷的？我没偷，是外婆给我的，自然就晓得。可以嘛，小富婆，你穷疯了吧你？小矮小你都惦记是吧？收起来，你就玩这些干部。一局麻将打到天亮去没？不了，金色一条龙，做五块。 拿钱来，那多打几把，打到最后一起算了啊！结束了一块算。外婆说：“见好就收。”拿钱来，都是你的，发财了！哇，这么多钱呢！哇，赶紧说，不要被人抢走啊！睡觉。